搭新干线，林小姐在日本四处游玩，本来该是很开心，以为买到便宜机票，没想到现在却得一路烦恼该怎么搭机回台。现在跟我说不飞了，那我们已经出来，那回去怎么办？这个旅展优惠打这么大，那当然就是马上订。林小姐说，她11月9号在旅展上看到台湾飞东京只要2000多元，心动了。但复兴航空人员告诉她，想买就要立刻刷卡开票，11月19号出发，23号回程。没想到22号新航宣布解散，感觉被骗了。后来改订的这一家虽然也是联航，但是我们还要再花4000多块。我现在在查，已经到6000多块了。点开新航脸书，有网友抱怨把游客直接丢在国外会不会太扯，他是去签约的，工作不保，复兴要怎么赔？虽然退票方案出炉，新航将全额退费，不收手续费，但还是有网友抱怨点进官网退费还是要收取10%的手续费，而且明明都要停飞了还在旅展上促销，是不是有诈欺嫌疑？龙腾旅行社是复兴航空的子公司，那近日他们有会员收到这张旅行社跟航空公司合作的优惠活动，橱窗前贴上满满传单，但民众看了看不敢走进去，那 QR code 一扫才知道，原来行程几乎都跟复兴航空搭配，来不及下掉。近几日还有网友收到旅行社传单，主打复兴航空里程优惠。他现在也不晓得，因为他原先已经跟公司请假请好的，那现在也不知道要怎么办才好，所以他一直在抱怨。新航解散，民众旅行社被杀得措手不及。消保处也表示，目前已经接到许多民众投诉新航害他们行程延误。最后如何收拾残局，现在谁都不敢保证。记者杨宏宏、新宇、谢林台报道。